今天根据 CNN 的报道，本土十个州本周单日新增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创纪录，其中佛里达州可能成为美国下个疫情的震中。佛里达州卫生部门报告18日单日新增确诊病例达3207例，这是疫情爆发以来单日新增最高纪录。该州累计确诊病例近 8.6 万例。费城儿童医院和宾夕法尼亚大学的科学家们的一个模型预测，佛里达州具备成为美国下一个新冠肺炎疫情震中的所有迹象，可能面临有史以来最糟糕的情况。另据新华社的消息，美国华盛顿大学卫生统计评估研究所日前公布的最新模型预测结果显示，到10月1日，美国累计新冠死亡病例可能达到20万1129例，变化区间为约 17.1 万例至 26.9 万例。约翰斯霍普金斯大学发布的新冠疫情数据显示，截止美东时间18日晚，美国累计确诊病例已超过 218.9 万例，累计死亡病例超过 11.8 万例。经历了三个多月的新冠病毒疫情冲击，又经历了多地的骚乱，总统川普的支持者们将在6月20号迎来在俄克拉荷马举行的第一场大型竞选集会。从6月15日开始，一些热情的支持者们已经陆陆续续地在集会场地外排队等待入场了。根据福克斯新闻网的报道，总统川普计划在本周六晚上与支持者在位于塔尔萨的 BOK 中心举办集会，该中心可容纳约2万人。从周一开始， BOK 中心外已经陆续有总统的支持者开始排队等候进入会场。到昨天，排队等待的支持者已经有100多人。川普竞选团队的经理帕斯卡尔表示，支持川普总统连任的社会基层民众的数量是世上少有的，目前已有100多万人登记索要这次集会的门票。他说，人们对总统的热情是真实而广泛的，人们可以冲破很大的阻碍来支持川普总统，而拜登的支持者恐怕做不到这一点。继总统川普贴文遭到标记为鼓吹暴力之后，推特18日再出招，将川普发布一则有关小孩种族歧视的推文加注警语，提醒民众该贴文为被操纵的媒体，用来误导大众。根据纽约时报的报道，川普18日在推文中发布一则总长约一分钟的影片，其中有两个小孩在人行道上奔跑，但该影片前十秒钟被后制成 CNN 新闻播导的画面，假新闻字幕声称种族歧视的小孩可能是川普的选民，影片后半段痛批假新闻助长假讯息。该推文被浏览近400万次之后，推特18日晚间在影片下面加注了惊叹号，并标注为被操纵的媒体。推特的公司政策为禁止分享经过欺骗性篡改或捏造的影片、照片或者音档，以戏弄阅听众。这是推特首次在川普的贴文中使用该标签。根据今日俄罗斯消息，澳大利亚总理莫里森表示，该国最近几个月持续收到精密网络攻击，且相信是有外国在幕后支持，其攻击目标是扰乱澳大利亚政府工作和关键基础设施的运营。澳大利亚总理莫里森今天宣布，澳洲遭到国家级的网络行动者攻击，政府部门、私人机构都大规模受到影响。莫里森说，这一波攻击几乎涵盖所有政府部门、公司行号、政治机构、教育、卫生、关键服务提供者以及一些关键基础设施的营运者。他说，虽然网络安全的威胁一直存在，在最近几个月的攻击频率却显著上升。莫里森拒绝以公开指明是哪一个国家所为。他说，基于这波网络攻击的规模和间谍情报技术，我们知道背后是非常老练、由国家主导的网络行动者。澳大利亚广播公司则引述匿名的联邦官员称，他们相信中国就是连串袭击的幕后黑手。北京对相关提问作出强烈回应，指有关指控毫无根据。